脂肪不只会让你变胖，还可能让你喘不过气。很多人以为脂肪只是堆在肚子上影响外形，但其实脂肪也会悄悄卡着你的呼吸系统。当我们体内的脂肪太多，尤其是内脏脂肪，它不仅会包着我们的肝脏，还会压迫横膈膜和肺部，让你在睡觉或运动时感觉气不够用。更可怕的是，研究发现脂肪甚至会堆积在舌头和喉咙附近，让呼吸道变得狭窄。睡觉时舌头往后坠，就容易堵住气管，造成打鼾、睡眠窒息，甚至夜间缺氧。老麦，老麦，你醒醒！老麦，你醒醒啊！老麦，你知道你刚刚没有呼吸了吗？所以控制脂肪，维持代谢健康，不是为了变瘦，而是为了能顺畅的呼吸，安心的睡觉。